这个五四这个电视剧是吧？电视片，新的一部电视片。这个我还曾经进了这个就是我刚说的五四红楼里头去拍了好多镜头，对吧？这个以后可以再讲。我们那个时候呢，是受到我其实当时对于学生的做法呢，我并没有很明确的态度。我知道大的方面来说，这个没有用的，是吧？可是呢，去劝学生不要去抗议，一开始我还做不到啊。但是呢，戴琴跑来叫我说一定要去，他的理由是另外一个理由，他理由是说学生的抗议绝食可能引起中共的残酷镇压，会死人，所以这个理由我觉得也是很重要的，是吧？也是成立的啦，所以我们就去了。但问题在于哪儿呢？问题在于我们到了广场上以后，看到那个沸腾的广场啊，我的感觉就是这个时候的知识分子、几个学者、作家的那点理性啊，就像小的冰块扔进一个沸腾大锅里去一样，呲一声就没有了，没用了啊，就不见了啊。所以今天回过头来讲啊，回过头来想，有很多很多问题。我们从五四来看啊，第一，学生运动，这个中国变成是因为五四运动，因为我刚才讲的天安门不是这个五四红楼发生那个五四运动，在中国变成有一个新的传统，就是学生运动啊。这个学生运动对中国社会和中国这个政治的改变，我们从今天来看，它到底起了一个什么样的作用，是吧？尤其是发生了89年这场学生运动以后，这里可以讲的话题非常非常多啊。但是呢，89年的这个运动啊，我到今天啊，当然多少次在讲这个问题了，但是我基本上认为，只靠学生，你哪怕是北京多少万学生啊，你是在北京游行也好，你是在广场静坐，乃至到最后绝食，你面对的不是一个有法律控制的一个政权，是一个专制啊，是没有用的啊。这从那个最后邓小平就决心杀人了，邓小平居然是派野战军进到北京来杀人动用野战军坦克、机枪全部上街，是这样一个政权。这种我们今天还是一样，再有学生运动发生，对不对？今天的共产党会不会再用这一套呢？我觉得他还会有的，因为这个政党直到今天，你看他们想过任何一条别的道路吗？没有，他拒绝了，无论是知识分子也好，企业家也好啊，或者普通老百姓的任何温和的建议，包括我想刘晓波的非暴力的这种理念和平变革的理念，他通通拒绝。那么拒绝，他为什么又可以拒绝呢？89年时候89年时候那个时候，我们现在回头去想，89年时候的学生运动并没有想推翻共产党多少次的游行都是打着拥护共产党的旗号。89年的学生只是提出了一些反关照、反贪污的另外是关于新闻自由这样的一些要求嘛，一些诉求嘛，是吧？在这样的情况下，
邓小平都动了军队了，动了刀把子了啊。那么今天这个政权他就更不可能有其他的这个选择了嘛，是吧？所以还是会杀人的。这个6·4这个屠杀一开界啊，我觉得中国这个政治转型就很难了。将来会什么时候还有这个机会出现，我们不知道了。至少我可以判断的就是一定要民间要强大到要强大到让共产党觉得开枪也没有用，他才会跟你坐下来谈。那什么时候中国民间才可以强大到这个程度呢？我们今天中国根本看不到啊。虽然中国今天的经济这么的发达，可是民间在哪里？所以这是当然，我刚才讲的就是从这个5·4运动、学生运动，这么讲过来的啊。我们现在还有多少时间啊？讲没问题，没问题是吧？对好，这个这刚才讲的第二个问题啊，你要喝点水吗？倒杯水。我不用。不，我刚才讲的还是第一个问题，就是关于这个古典到现代5·4这个红楼5·4运动，基本上讲了这么个问题。那么下面我想再讲讲5·4与文革，是吧？对。为什么要讲5·4与文革呢？它就这么巧。其实5·4与文革有什么内在联系呢？当然可以讲到从思想史来讲，对吧？我刚才讲的那于先生讲的激进化思潮，于先生的那个关于中国近代激进化思潮的那篇文章是篇很重要的文章他正好是89年他在香港中文大学的一篇学术报告。这个89年就这边正好这个学生运动已经起来了，他在香港发表了他的这篇报告。回去以后天安门事件就爆发了。这个他就说这个他后来说他说这个激进化思潮的最后的落点，他是说到文化大革命。因为文化大革命在中国能够发生，是吧？我们当然更多的看到的是政治上的毛泽东，是吧？运动群众，是吧？党内斗争，他要打倒这个刘少奇，是吧？这当然可以讲很多很多的这个来龙去脉。但是文化大革命当中表现出来的道德上、文化上的那个荒谬这也是一个空前的。今天海外，当然海外港台的很多研究学者都说，中国文化大革命就是儿子斗老子这个学生打老师，是吧？就是一种完全反人伦的这样的一种现象，这文化大革命表现出来，让外面的社会看得非常的这个触目惊心但我讲呢，实际上文化大革命当中发生的很多很多问题直到今天，因为中共这个政权的这个政策它不准大家去反思，甚至不准把事实去弄清楚，对吧？所以到今天为止，文化大革命这件事情就搁在那儿了这个没有把它去弄清，但是呢，它确实是5·4以来这种激进化思潮的一个后果我们这一点是可以那个比较简单的来这样讲这个那么正好呢5·4的背后就是这个中央宣传部这个大楼
这个，那么我呢就来多少讲一点这个，文化大革命刚开始哈，这个刚才我讲了，文革的开始，是信号是江青到上海请姚文元写了这个批判海瑞罢官啊，这个打吴韩这样开始的。当然，实际上毛泽东是要打倒刘少奇，因此呢，在文革一开始的时候啊，毛泽东就写了一篇东西，说中宣部是阎王，他要打倒阎王，解放小鬼啊，他写了这么篇东西。这一篇东西就把中宣部的这个所有，从部长到处长各级干部通通打倒，那个中宣部的这个惨呐啊！我们以后还可以再具体继续讲啊。所以中宣部呢是大概后来中宣部搞文革是大概从66年、66年吧，67年，搞了大概1年多以后，整个中宣部的所有人马，通通扫地出门，赶到甘肃啊、宁夏好像是，的干校去。以后这些人都没有回来啊。大概中国的这个国家和党和国家的这个部委里头，像中宣部这样的扫地出门人都不能后来回来复职的，情况非常少。这个中宣部是这样的。后来后来再成立的这个什么王任重啊、邓丽群他们的那个中宣部，已经是完全是另外的一拨人了。原来的中宣部的人已经通通赶走了啊，非常非常惨啊。那么这里头呢，我大概可以讲一下的中宣部，我先不讲中宣部这个陆定一和中宣部的另外一位，中宣部有7、8个副部长啊，但这里头最重要的一个副部长是管文艺的周扬啊，这个呢我们留到下次来讲啊。但是呢，我呢先要讲一下这个中共的这个体制啊，它这个架构啊，我们经常讲嘛，共产党是枪杆子笔杆子，是吧？当然现在大家又出来说是一个刀把子，是吧？所谓政法系统刀把，但实际上传统的中国共产党就是枪杆子和笔杆子。为什么这么讲呢？你知道中南海里头啊有甲乙丙3个区，是不是有丁我不知道，好像没有。甲乙丙3个区，甲区就是毛住的。你知道丙区是谁在那住啊？丙区两个部门啊，然后呢，两个部门的第1号头在那住，哪2个部门呢？中央军委和中宣部。他原来是在中南海里头的丙区，所以那个陆定一的那个儿子，他写回忆录就说嘛，说我们家原来在中南海里头住啊，我们家的邻居是谁啊？彭德怀啊，彭德怀是国防部长嘛，对不对？陆定一是中宣部长嘛，就他2个住在中南海里头，然后甲乙丙区是国务院，就周恩来在那边啊，你看没有？这个你看这个他在中南海里这个布局就是枪杆子笔杆子嘛。对。后来那个57年那个不是57年，60年，59年庐山会议
把彭德怀打倒了嘛，是吧？这大家都知道。维安会议。你刚才讲的路德啊，他在红二代里面是少有几个比较亲情的人物。当然了，他因为他年纪也很大了，你知道吧？他官做的不大，但是他的一个7、8、9集中营呢，就是考试是交给我们出版的嘛。叫什么？7、8、9集中营，就是他们不一帮小屁孩被抓起来了吗？关到集中营去了吗？我呢就讲这个呢，我先讲一下这个格局，是吧？这个59年这个彭老总被打倒，彭德怀被他赶走以后，陆定义还在那个中南海里头住啊。他副总理嘛。他在国务院副总理啊，是啊。他一直到文革被打倒以后，他才他们家才被赶出来，是吧？那么我现在要讲谁呢？这是文革前夕爆发的一个故事，很多人也知道，就是这个路德的妈妈陆定一的这个严卫兵。严卫兵，严卫兵事件。你这个事件当然我们这个年纪人大概都知道了，是吧？但是小的再小一点的就不知道了。你知道文革的时候啊，这个当时中宣部里头大字报铺天盖地，但是最重要的一个话题就是这件事情。因为这个事情还带有一点黄色的味道，所以是跟你流传很久。对，黄色的味道东西多了，但这个问题比黄色还厉害，因为它是攻击林彪嘛。对，我讲的意思就是林彪后来写的那个字不就是这黄色的吗？对，这个是这样。这件事情呢，其实早就发生了。文化大革命的时候，那个严卫兵已经被抓起来了，对吧？文化大革命爆发时候，62年，严卫兵就开始给林家的人，就是林豆豆写信。他一共大概写了10几封是多少封信，是吧？他冒着呢，是什么黄梅，还有什么一个名字呢？都是往谁身上演，都是往那个王光美身上演，让这个林豆豆啊，林立恒嘛，是吧？让林豆豆去怀疑这是刘少奇，就是王光美写的。所以这个严卫兵这个人呐，是这个脑子是有问题了，精神分裂症。后来是你知道我呢，其实在64年是63年，我就听说了这个事儿。我怎么听说了呢？不，那时候中央还没有这个大字报还没有呢，文革还没有爆发呢。你小孩呀，你还是小孩，你怎么知道？我是听我妈妈在悄悄跟我爸爸说。我妈妈是干什么？我妈妈是光明日报的记者，编辑我妈不是记者，是编辑。我妈妈呢是卫生方面的这个老编辑，科技卫生版。那不科技还是另外的，它就是卫生，是专门医药卫生是专门一个版，专门一个门类。这个医药卫生呢，还是光明日报的特色啊。他为什么会知道呢？因为他在采访当中听说，当时有一个非常有名的这个神经科医生叫黄树泽。这个黄树泽好像还是协和医院的，还是协和医学院的头啊什么的哈。这个老先生呢，突然被抓了，你知道吧？他是名医啊，大概在64年还是就文革前夕突然被抓了。这个消息就在这个医疗界就传开了。我妈妈是搞这一块的，她当然就听说了。听说了以后他就来问我爸爸，他们俩在底下聊啊。他说这为什么会把他抓？他怎么没有了抓起来呢？然后就说他最近参与了什么事情啊？你看我爸爸在中宣部这里嘛，我爸爸在红旗杂志嘛，是吧？就也风闻一些事情嘛。我妈妈就来问我爸爸，
这个我爸就说，这个黄树泽是搞什么的？他说是搞精神科的。哦，他是不是前一段在给那个严卫兵看病？你知道，这个陆定一啊，因为严卫兵的这个匿名信后来被查出来嘛，是吧？被查出来了，开始不知道是谁写的呀，啊，这个后来被查出来就是谢富治他们，罗瑞卿他们想办法去查的，缩小范围啊，最后查出来是严卫兵嘛，是吧？对，罗瑞卿的大公子罗宇跟我讲过这个故事。啊，是吗？对啊，对，他们好像对笔记啊什么这种，就非常原始的办法。那时候中国的这一套其实很原始，也没有笔记专家。反正投递点啊什么的，我看一些资料介绍了，是吧？关键问题是，陆定一就请黄树泽这位精神科的专家来给严卫兵看病，然后给他下诊断，他是精神病，这个林彪就没办法，对吧？就不能抓他。很多年啊，你想想，他大概是62年就开始行政，一直到文革爆发66年嘛，才把他抓起来。这个所以呢，我那个大概我妈妈来问我爸的时候，都是64年、65年，就文革前夕了。说为什么把黄树泽抓起来？就说你想啊，我要讲的是什么呢？你想想，一个中宣部长的老婆敢骂国防部长、军委主席，笔杆子干枪杆子。对啊，你看这个多有意思，他居然就敢这个，而且呢，直到今天也没有人，我看了很多书，我不知道路德自己也没有写清楚。我想他妈妈为什么要这样做？不过他还有一些顾忌嘛。谁啊？你说？哦，你说路德他们哈？对，他妈妈他爸爸都走了呀，林彪也走了呀，然后林彪后来又变成毛泽东的另外一个冤案了嘛，对吧？我们现在可以这样讲嘛，且不论林彪当时高举毛泽东思想万岁，什么小红书这一套啊，是一个什么样历史作用，我们可以另外谈。但他至少最后，他被温都尔汗坠机啊，对吧？然后打倒林彪反党集团呐，是吧？他也是一个冤案呐，我认为不管怎么样，是吧？为什么又不可以说出来呢？当然可以说了。所以直到今天，中央宣传部大院里头发生的，我们那个叫做疯姥姥，我们管它叫疯姥姥。这个我们部长的太太嘛，是不是？干的这件事情是为什么？直到今天也没有答案。但是呢，严卫兵是非常老资格的我后来看到就说呢，文革以后他活下来了以后陈云把他请到家里去，陈云亲笔写了鲁迅的那个叫什么俯首甘为孺子牛，横眉冷对千鲁迅不是陈云亲自写了鲁迅的这个条幅送给严卫兵那你想陈云什么意思对不对？对，也就是说呢，是一个党内的权力斗争，知道吧？党内的权力斗争，只不过很奇怪的，由宣传部长陆定一的老婆太太，这个严卫兵根本在党内没有任何职务的，他是一个他资格很老，但是他没有任何职务的，他出来向林彪发起进攻。哇，这个简直是，这是我们当时这个中宣部里出了一个最有意思的事儿这个，然后呢？那你刚才讲的意思是，你未必你认为他不是精神病？当然不是嘛，他根本不是精神病花着粮装的。没有，我刚才讲了嘛，
这个说他是精神病，是陆定一保护他的一个策略，知道吧？那个时候的高层的斗争啊，把自己说成精神病、装病都是一个办法呀。我想今天也是一样嘛。对，有什么事情就跑医院。跑医院嘛。当然变精神病呢，现在大概比较难。不过在西方的法律也是，你只要是精神病，你杀了人了，你是精神病，你就有可能开脱掉啊，对吧？哦哟，当年的这个事情，哎呀，真是这个严卫兵啊。不过我呢，说实在的，我不管怎么样，我还是很佩服严卫兵啊，这个老太太啊，那她真是她当然知道这个后果有多么严重嘛，她这么干嘛，是吧？然后她一定是知道她迟早会败露的嘛。你知道为什么陈云要跟他写字和陈云要见他吗？我不知道，你讲讲。是因为陆定义和李卫兵结婚，那个陈云是媒人。对，有这个说法。